好听、啊，这句好听，这句好好听，就是很奇妙，因为每年都会有主题曲，那个舞蹈出来之后，就觉得那个是只属于我们118个人的。比青衣的主题曲难太多了吧？还有啊，好像还挺轻松的，看李子老师跳，所以我还跟着。然后发现只有这几个动作是简单的，然后其他动作都好难，感觉跟前几季的舞蹈其实不太一样。在跳这，哇，这看起来太碎了吧！而且这动作，第一遍的副歌跟第二遍的副歌有东西是不一样的，然后第二遍的副歌又中间又穿插了 dance break， 然后跟最后一遍副歌还有不一样的动作，我就觉得，突然上头。看是非常好看，难也是非常难。如果按100分来算这个难度系数的话，那去年 Lisa 她觉得是一个40分的难度，而今年的难度是90分的难度。哎，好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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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哦，好洗脑。这么长，这舞太累了，已经。哇塞，这些 Lisa 老师跳舞真的太厉害。